内娱是一个复杂的圈子，这里有太多不可思议的故事。而成名是每个艺人的渴望，因为成名前后实在是相差太大。成名之前，节衣缩食，为大咖让路，经常熬夜，没多少收入，没什么人权，只是路边的野草，任人宰割。而不管是一夜成名，还是厚积薄发，只要成名了，待遇是完全不同的。 收入暴增几十倍，甚至上百倍，再不愁没房没车，不愁吃喝，走红毯，别人主动给你让道，所有人的目光都在你身上，拍戏也要按照你的心思来，真的跟成名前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，有云泥之别。今天我们的主角是肖战和张小斐，张小斐在眉眼你好，李焕英之前被人提及的更多是贾玲身边的小配角，没什么特色。 虽然有不少演艺圈的同学，但都不带他玩。而他演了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之后，彻底走红，腰杆直了，同学也有了，事业也有了，带着几十亿的票房横冲直撞，他也被人发现了独特的美。红毯眼里都是最惹人注目的焦点。再说肖战，不成名之前被公司雪藏，郁郁不得志。我看见他是在创造101，当时他还止不出名，没人在意。而《陈情令》之后。 他厚积薄发，成为了引领新演艺时代的王者，顿时吸引了无数人的目光。如今众多热剧加身，代言无数，实在是厉害，当真是现代版的十年寒窗无人问。一朝成名天下知，但肖战和张小斐都是聪明务实的人，不为流量所扰。肖战踏踏实实接演话剧，磨练演技，属实是进步不小。这会在他之后的表演中体现，想必能惊艳众人。最后，你对我的这番言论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欢迎留言讨论。肖战。